奶奶是第一次上别人的节目，我都不知道怎么样。奶奶那时候几岁的时候？20多岁。很多人追是吗？没有。是不是很多人追那时候？没有啦。我的奶奶哦，认识奶奶，就是你的朋友，请出裴勇的奶奶。本节目是由人人吃，人人爱。好吃的糙米，绵米海，超级营养糙米 ，Eco Brows 冠名播出。这是一档看了也不会变聪明的益智节目，谁拿走我的12800？没错，第二季我们来了。没有人拿走，真的很偏心啊。姑娘。12800有第二季。第一季结束了没？你看到这种人哦，就是任性哦，爱几十桌就几十桌。还有，他有问过我意愿吗？我想来咩？第二季我想来咩？我的钱涨了的，跟你讲。当然是要来啦，免费都做，我极开心哦！12800每次我一来哦，我都觉得演女人是一件很开心的事情，是不是？他讲是。时隔这么久 ，Happy 终于出现在自己的 YouTube channel 了。可能有些观众会好奇，哇，陪我3个月没有发影片了，一个 channel 都可以发没了。你是打算把 YouTube channel 卖掉的吗 ？No， 又或者啊，没有业配，所以不发影片了哈 ，bad。Happy 从来不愁没有干爹，只愁没有好嘉宾。今天这位嘉宾可说是千呼万唤始出来，他年纪非常小，但个人成就比我妈。脸还要大，他平时呢就是一脸待在家不出门的宅男 face， 但却坐拥百万粉丝。事不宜迟，让我们直接请出第二季的首位嘉宾，布莱森。每次在背后付出，从不求回报，无论承受了多少孤独，却强颜欢笑。但你要知道，一个母亲的责任有多少？她牺牲自己做的一切，只想把你变好。也许你认为她的啰嗦真的没必要，甚至因为她的吵。百万 YouTuber 就坐在我旁边了，年纪轻轻就达到百万级别的高度，这种 level 真的是很多 YouTuber 望尘莫及的，像常勇啊、彤彤啊，最后一个把我逼掉啊！大家都是那努力想要往百万，但是就是偏偏做不到，所以你是很轻松轻松这样就完成了，对不对？运气啊！喂，真的，什么最主要的因素让你可以今天走到百万？喜欢。我真的很喜欢哦，但是怎么做不到的？你有在一直 update 你 YouTube 吗？你有在一直 update 你 YouTube 吗？几个月哦。真的万万没有想到12800这么奇怪的节目竟然来到第二季，竟然来到第二季，我就觉得我们一定要让观众看到一些更不一样、更有诚意的东西，所以我决定在第二季的首集加一点 MSG， 加了一点烹饪节目的环节。来之前呢，我以为裴勇是叫我来回答问题，样子就跟之前的一样。然后谢谢你打到我的干爹。哎呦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然后我一来到呢，他跟我讲我们要烹饪比赛，所以我就有点紧张。但是我跟裴勇对我是有信心赢他的。我们要真正开始了，但 before 开始之前呢，我们要把真正的主角请出来。Bryson 江大涛，你来到我前头顶多只是一个配角。Yes， 你只是 Yes， 旁边的人。让我们用最热情的掌声请出真正的网红 Bryson 的奶奶。笑起来真好看。像春天的花一样，把所有的烦恼、所有的忧愁。巨星，巨星，奶奶是第一次上别人的节目，是啊，奶奶会紧张吗？紧张啊，我都不知道怎么样的。今天最主要来呢，其实我是来见偶像的，来见偶像的。你才是偶像啊！我真的是要你帮我签个名，我不会写的哦。不用怕，你签一个名，你画就也可以了啊啊！来来来，奶奶手抖啊。OK， 谢谢。玉珍全球限量版环保袋啊 ，Only I got it 呀、yeah, ，这个就是迷弟的那种成就感啊。今天主要找奶奶来哦。真的是还有一个原因，我的奶奶哦，啊，其实认识奶奶的，认识我的，对，我的奶奶是你的朋友来的，是啊，啊，之前看 Bryson 的 video， 啊，他讲，哎，安叔，哎，你们以前是在哪里玩呢、啊？我经常叫丁仔呀、啊，对咯，丁仔咯，是啊，以前去丁仔就是认识奶奶的，奶奶那时候几岁的时候？20多岁，很多人追是吗？那时候。
人追那时候。没有啦。接下来我们要请出下一位嘉宾哦，她就是我的奶奶啊，她就是你的朋友，以前就去你杂货店买东西的。准备好啊，我们再请她出来啊。好，让我们请出裴勇的奶奶来。有鸡。啊好久冇见，好久冇见的玉芝，见你眼毛啊哈，好似唔到认得出咯，认得出啊，哎阿王伯阿妹做啊，见你眼毛啊，多年冇见咧，哦阿真系你好笑喎，好笑哦，那么认得出，哎都唔见得你咯，我真的觉得阿 Han 的演技太好，他连走路他都，哇，我觉得他完全进入这个角色，所以奶奶相信我觉得是很正常啊。大家好。我是裴勇奶奶，目前就任马来西亚 University Master Masak 烹饪学院院长。烹饪呢，对我来说呢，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使命了，因为这么多的学生，我就可以赚他们，不是，是让他们开心的学到烹饪，我非常开心，还会看到学生爱我，我会的笑出来，谢谢。我爱你，我爱碰人，谢谢。奶奶，你看她头发很丑的，你看，你看这。奶奶，她就是我的假奶奶啊，认她。她是 boy boy， 还有姑姑问的。我越看到越好笑。奶奶认真讲，我很像，所以今天我演得很好。掌声鼓励。都没有，连奶奶也猜不出我不是奶奶。你看我这种演技哦，果然是强啊！我只差奥斯卡这个还没有拿到，其他奖哦，哼，我已经拿完了的。奶奶，你有发现她有什么熟悉的地方吗？没有。你再仔细看，奶奶的衣服平时在哪里买的？啊，我就讲你这么好，你都有我的衣服。这件衣服哦，是你的。这个真的是你的衣来的，你的衣橱拿出来的。我们哪的、啊、你的坏孙啊，哎呀，我叫他买多时间给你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开始进入烹饪节目了。奶奶笑到流眼泪。所以如果 Bryson 最后煮的比我好吃，他就可以赢走12800了。 OK， 如果你煮的不比我好吃，奶奶上我 YouTube 当 talent 五级，哇，肯定拿走的12800。 okay, 好，事不宜迟，我们马上来看游戏规则。本期12800史无前例的把益智节目和烹饪节目做了一个完美的结合，所以这一集的难度不只会考验嘉宾的 IQ， 还会考验他们的烹饪技术。而比赛呢分成三个环节，环节一啊，就是那个大家熟悉的问答题呢，主持人呢将会为 Bryson 准备一系列跟美食有关的问题。哎，我们的布莱森呢，每答对一题将会有10秒钟的时间选食材，答对越多，获得选好食材的时间就越多。环节二 ，Cooking Time， 那黑皮和布莱森呢将会分成两组，双方将会同时进行烹饪啊，就各凭各自的本事，煮出各自熟悉的一道拿手好菜嘞。啊，环节三。啊、试吃点评定生死哈，节目呢将会请出三位非常保尔的神秘评审进行试吃环节、啊、谁好吃就投谁，这么简单啦、啊、如果 Bryson 最后的票数的高过裴勇、啊、Bryson 将可以包走12800啊，哇哦，马上进入10秒钟换回来的题目哦，准备好了，紧张音乐起，第一题真的很多，之前看12800都是第一题是废话这样子的，所以我觉得肯定可以答对啊。第一题，我们常常在一些食物看到一些标签或者一些 label， 它会注明一个词叫升糖指数。升糖指数 GI 的完整名称是什么？哎，他会耶，他有看耶，有看耶。A glucose index， B。Gula-Gula Index C Glycemic Index 哇，什么天文学的这个D Gongsemic Index Gongsemic Index 哦，
我觉得古乐古乐 index， 古乐古乐 index， 还讲很难，然后他特地放两个，人家很厉害。我觉得这个几率真的很大，很多人就是放简单，很容易记嘛。像我们都安奶奶啊，你都听得懂古乐古乐嘛，听得懂就是对了的啦。奶奶已经是断线了，不要突然间 Q。我跟你讲，每一个商场啊，他们在想名字的时候啊，或者是每一个科学家想名字，他们就想很梗的。比如说一个星星，他就讲天文妈妈，哇啦哇啦哇啦，很长的一个星星。最难最高级那个就是了的。来，所以你觉得是 A 还是 C？ 我觉得是 C， 真的不要选 A。Glucose 哦，葡萄糖哦。我不敢看他。C 真的吗？锁定答案，到底升糖指数 GI 完整名称是不是 glycemide 呢？三二一。答对了！你看，耶，幸好会那个英文字，不然又被你骗。Glucose 就是葡萄糖 ，glycemic 的意思就是血糖 ，GI 指数就是影响着你血糖的意思。哇，恭喜你答对。GI 值的意思其实简单来讲，就食物有分两大类，就是有 GI 值高的食物，还有 GI 值低的食物。GI 的偏低的食物呢，就是你吃饱之后啊，吸收很慢。所以它分解也比较慢，这样子的话，你的饱足感就会维持更加久，饱足感维持更加久，你的血糖指数就会一直维持在一个 level 比较 balance， 它不会突然就飙升。GI level 低的食物包括有什么？我觉得健康，比如说蔬菜啦、水果啦、豆腐啦，还有，什么 ？Eco Brown， Team Brown Rice。没错 ，APS 的就是手上握着这一包 Eco Brown Steam Brown Rice， 真古天然造米，给你白米的口感，糙米的健康，哦，很厉害了哈。那他到底是怎么办到呢？方法很简单，他们科技非常厉害，他们是透过蒸汽处理的方式，让米饭 Q 软，口感更佳，而且容易消化。而且 Eco Brown 获得 GI 值低、升糖指数认证，绝对是爱养生、爱健康、爱运动或者是糖尿病患者的首选。所以想要健康的朋友不要等了，现在 Eco Brown 推出这个超级特别的优惠，只需要156令吉就能把这个六个月的优惠签回家。那签了之后呢， Eco Brown 每个月就会把这个5公斤的 Steam Brown Rice 寄到你家，邮费是免费的。除此之外呢，还会送你2包糙米米粉，非常的划算，所以不要等待了，任何详情呢都在我们这个 description box。又想要这样快哦？你有想要这么快嘞？广告词念完，我们可以收工了，收工了。奶奶，我们可以去喝茶了喽。哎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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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真的要回家，不要每天骗奶奶。第一题这么难的题目，都让 Bryson 很幸运的靠运气的答对了。还有靠我的奶奶。哎，你不认奶奶？两位两个奶奶啊，两个奶奶啊。Bryson 目前呢就有10秒钟紧紧的握在手中了。接下来第二题到底会不会继续累积时间呢？马上来看题目啊，奶奶帮我做一下，这样子紧张音乐啊，漂亮。这一题呢是跟国际题有关，请问裴勇谁想又是你的问题，难怪难了。International yes。 裴勇最爱吃的泰国餐 OK， 其中一道叫做打抛猪，猜猜裴勇最爱的这一道泰国菜打抛猪，请问它的泰文叫什么 ？A. 盖 ，pad kha pao。B. mu pad kha pao。C. nu pad kha pao。D. pad pad kha pao。分别是不同种类的动物。pad kha pao 的意思就是那个打抛的意思，就是那一道菜到底。哪一个才是猪的泰文？我听声音的话，我觉得是 D 咯 ，pig pig 嘛，因为 pig 像猪，很靠近了 ，pig pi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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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pig， 那个 pig 就是猪的意思啊。分析的，我觉得是 D。哇，奶奶，你觉得 A B C D 随便讲一个罢了。A 啦 ，A 很好，该哦。我觉得母应该不是啦，应该算是牛这样子的感觉。最后我决定听我奶奶的，所以我就选该了。所以锁定答案吗？该啊。你确定吗？确定。你听另外一个奶奶讲比较有可能。最后5秒，锁定答案，改。Bryson 最后的答案是 A， 我们马上来揭晓，到底 Bryson 会不会是12800有史以来最快答出、最快离场的嘉宾呢？3、2、1，真的是母哎、欸。
I got a moon like Jagger, I got a moon. OK。第二题就答错，我应该不是一二八零里面最快答错的那一个吧？是你就是，看得出我多想结束吗？第一题、第二题都很难，哎呦，我真的是希望可以让他快点输掉这个比赛，然后我们着重后面的烹饪节目，这个才是第二季的第一集的关键。节目终于来到最振奋人心、让人高潮的环节了。究竟不来神定系阿我培，边个先至系真正嘅马来西亚 YouTube 界嘅 Gordon Ramsay？ 究竟边个煮出嚟嘅菜更能够打动观众嘅心，让人找回嗰个初恋嘅感觉？真系让人好期待，好期待，好期待啊！接下来我们要进入的就是选食材环节了，所以接下来就是我跟 Bryson 将会选食材。那刚才 Bryson 呢只答对一题，所以他只有十秒钟的时间，从众多好的食材当中选出你要的烹饪的食材了。那两位呢，等下呢将会成为我们两个烹饪比赛的顾问。哇，奶奶知道什么是顾问吗？我看着你煮，你是什么了？对了，没有错，顾问就是顾顾跟问问罢了，就你顾一下问一下就好了啊。OK， 等一下你会有你的最特别的这个导演宝座，等一下你们两位奶奶啊，你就坐在那里就可以看荧幕，可以看我们煮。Bryson 哦，我想问哦，他平时煮东西有煮给你吃的吗？早上他早我都还没有起身，他自己早上自己吃。哇，好男人哦。他吃饱了，我都还没有起身。晚上很迟睡会吗？奶奶是夜猫，真的真的是夜猫啊！奶奶喜欢看戏，然后看到十二点。爸爸没有骂你啊？通通都有讲我的。有啊。可是我讲不听呐、啊。可是我讲不听呐、啊。我从来没有看过这么好笑的奶奶，严重的被他圈粉啊！以前是很爱周星驰，现在跟周星驰在我心目中是齐名了。Number one， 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进入十秒钟的倒数时间，到底 Bryson 会选出什么重要食材呢？马上准备，三、二、一 ，Go！ 十秒，真的？啊，你？你几秒？五，我要这个，四，我要这个，三，二，我要一，零，时间到，十秒哪里够？谁叫你刚刚只答对一题？等一下，如果我十秒，你几秒？哦，我们这个节目很公平的，你有十秒，我当然是。乘二我有二十秒、OK， 所以接下来我有二十秒的时间了。OK， 准备啊，三二一，开始。鱼被你拿走，剩这一个鸡还是猪，我不知道。调味料我觉得这个，来，这个蛮像阿桑的，我觉得阿桑配蛇来，我觉得可以煮出泰国菜。鸡蛋肯定很重要的，盐我要，盐。还有什么？等一下，你等一下，没有时间。来 ，OK。一看就知道我是一个宽宏大度的人，一点都不心胸狭窄啦。我觉得他十秒不够用，我们就把时间加长嘛。只要在众多食材当中选出自己喜欢的，然后煮出一道自己觉得最棒的食材 ，OK， 就这么简单 ，nice and kind。烹饪大赛啊，对，正式开始啊！来，直接煮好了，直接煮啊！有猪肉，有日本咖喱，我应该做一个日本咖喱炸猪排，我觉得应该可以。You must up？ 我不要跟你讲先，我要给你 surprise。我选的这些食材全部都是我平时喜欢煮的，就是早餐的食材了，比如三文鱼啊、灯笼饺啊、鸡蛋啊这些基本的东西，然后我再随便配出一个早餐。哇，这样会煎的、啊？听到吗？那声音，哇，我听到啪啪啪声了。哇，你真的很快耶！奶奶，你喜欢会煮饭的男人吗？会煮饭也可以啦。我们接下来做一下亲家啦。我孙子哦，单身了很久啊。你的孙女哦。啊，那个二姐啊，你觉得她想不想找男朋友呢？你看，很烦哦。如果二姐看中她，想跟她在一起，你觉得 OK 吗？奶奶 OK 啊，马上点头。哇！奶奶来评论一下这个鱼煎到还算是合格吗？合格啊！哎呦，她还要检查一下。奶奶可以帮我试味道吗？奶奶。啊！奶奶怕，奶奶怕，奶奶不敢了。奶奶发自内心，好啊。奶奶的第一反应就已经。奶奶啊，如果真的不好吃，直接说出来啊、哦。敢讲吗？奶奶摇头，奶奶摇头。
你们我不吃茄子炒饭哦，不吃茄子，理解理解。OK 啦，那这样就少了一票了。哦，那你要帮我切吗？啊，来了来了来了，哇哇哇，来了来了来了。他做什么工？哇，那我有奶奶帮忙了。哇，奶奶你要帮我吗？不想，谢谢。哇，来来来，我看一下你的蛋怎么煮啊。哇，好棒哦，这个日本餐。你的奶奶就是跟别人的不一样。哎呀妈！啊，对的，哎呦，隔壁好幸福、哦。我们这边呈现了极大的对比，感觉都不是亲生。Editor 中间传，帮 Love Love 这边打了一个 ground。哇，我们竟然来到同一个 step 哎！哦，你是直接用刚刚 salmon 鱼的油呀，所以鸡蛋就有 salmon 鱼的味道。对。哇，哎，你倒位，喂喂喂喂喂。接下来这个煎蛋很关键哦。它是分两次煮的，第一次是一半熟，一半之后再拿出来再重新炒过。颜色的话，我觉得你还是会有取色，因为你这个很多颜色，红绿灯呗。色香味，色也是很重要的嘛。听到声音吗？哎，你们两个是做同样的东西是？我不知道，好像不一样哦。不一样，不一样。我的整个看起来比较厉害一点。有，好像有模有样哦。嗯哦，这个就是日本的哦。哇，可以哦，啊，可以了，哇，奶奶点头了，终于点头了，他一直看不懂我前面在做什么，我，哇，准备好了，哇，奶奶，两番倒塌。就蛋包饭。其实 KB 除了在拍业配以外呢，我还有一个不为人知的 hidden talent 呀、yeah, ，在 MCO 这三段期间呢，其实我已经练了18般武艺，特别是我的厨艺，哇、wow, ，very impressive。放心的话，麻烦 editor 把刚刚我煮东西很帅的那个 moment 呀、yeah, 放给观众去看 VCR。奶奶要弄死吗？奶奶啊，炸东西哦，是先放粉还是先放蛋啊？好了，我这个日式咖喱蛋包番茄猪排饭弄好了，哇！太长了吧？真的长到这个早餐弄到完晚餐刚好可以吃。来 ，Bryson 介绍一下这是什么？我这个是一个简单的爱心早餐。现在到了评分环节，接下来我们要请出场第一位，我们掌声欢迎 Bryson 的姐姐薇薇。哇哦哇哦，你准备好了吗 ？OK OK， 来先试吃吧，全部吃一点。啊，对对对。这个是什么？很邪的那家。有没？是啊。我姐姐吃我的鱼的时候，她的表情，我是觉得我输定了啦。哇，惨了我很棒，我真的很棒、欸、我很好奇你，我很棒。嗯，我看你是真的吧？真的，真的。我现在吃那饭，好吃、嗯、好吃。你知道这个饭 OK 吗？因为它是 Eco Brown， 所以第一轮你才会把你手中那一票投给你弟弟呢，还是投给你未来的朋友呢？来三二一，没有，没事没事没事，我的的确是放太有盐了。我觉得呢 ，Bryson 的二姐应该是暗恋我。接下来要先出场这一位呢，
你看它的 size， 你就知道它完全是有公信力的。它就是教会我烹饪的一个师傅哦， oh. Oh, 也就是 Sea Maker 的 founder Casey。不要讲话，我的体型怎样啊？没有啊。好，所以接下来呢，就从两道菜当中就试吃吧。来喽，喂。我觉得这个灯笼椒好。这灯笼椒好吃哦。嗯，就是它可以吃出食物的原味。哇，原味。感觉吗？就是如果这个饭单吃就好吃。单吃饭而已。因为它跟这个咖喱在一起就是太重了，就是。不 match。番茄也重，这个也重。哈。不是吧？它是每一个。加起来都是很 harmony， harmony， 连 harmony 都出来了。那我们要进入投票的时候了 ，KC， 你手中那一票，请问你会投给谁呢？好，恭喜 Bryson！ 我不知道他们是不是做效果了，但一瓶的话，最后一个要登场的人就很压力。先讲要登场的最后一位很可怕。我觉得我们先把他请入镜先，好不好 ？OK， 好，他就是这整个拍摄的老板了。我们欢迎肥皂。靠近是我的人，裁判都是我的人，怎可能会输呢？肥中也是我的人，我认识了这么久，关系这么好，肯定站在我这边。Bryson， 你要赢我很难 ，very hard， 肥中。来跟 Bryson 还有所有的观众介绍一下，阿信人情味整个拍摄就是他一起去跟拍的。我会煮烂，不过我看很多人煮烂。哇，更重要的就是他跟阿信跑了这样多地方啊，阿信吃过的所有美食他都吃过，阿信没有吃过的美食他也吃过。OK， 我先试试你的先啦。OK， 来啊，靠你了。就家里带了很多。啊，如果你的建议啦，这一道菜要怎样处理？就丢掉。哇，那我紧张了。来了来了。有 UK 啊？有 UK 哦，我觉得 UK。那最后神圣的一票，到底我们的钟哥会把他那一张票投给 Bryson 还是我呢？三、二、一，哇！恭喜 Bryson！ 谢谢谢谢。耶！第二季第一季就输钱。我在我这边扣钱呢，不摆了。奶奶，我们节目差不多要到尾声了，接下来就轮到奶奶了。在这两道菜当中选一样你想要吃的，就拿一点点吃一吃，试试看好不好？鸡蛋啊，鸡蛋 OK。提心吊胆。这些我觉得不要吃了。哎，鱼肉，鱼，很咸啊。那个好吃。哎呦，奶奶，如果为我们两个小朋友的这个刚刚开始学烹饪的这个，你有什么要打分的吗？如果满分十分，两个的，两个都打平，嗯，打平吗？哇，厉害啊！觉得对于我们两个刚刚开始学烹饪的人哦，好不好吃是其次，重点是我觉得可以鼓励我们多尝试一些我们没有尝试过的活动。我觉得这一次这一集12800最重要的意义了。那在这里，我觉得真的要很感谢 Bryson， 还有 Bryson 奶奶，谢谢你们，真的，我从来没有想过邀请 Bryson， 然后我有这样子无理取闹的要求，希望可以跟 Bryson 奶奶一起来，然后他们竟然答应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是我真的很感动，我觉得真的这个是我 YouTube 的其中一个里程碑，我认真的，真的很谢谢你们来，真的谢谢奶奶 ，Thank you Bryson。好，再次恭喜 Bryson， 因为奶奶不算是我们的投票范围之内，她只是一个顾问，好不好？所以目前刚刚三组票当中呢，就是 Bryson 以2-1领先，恭喜第二季的第一集12800得主 Bryson。我们有赢钱哦哦，这样奶奶，我们对着镜头，我们拜拜啦，我们下次再见啊，拜拜，给他一个飞吻，哇！各位同学，其实市场上呢有很多不一样的米，有黑的、红的、紫的、白的，还有糙米。那众所皆知呢，糙米的维生素啊、营养价值、膳食纤维、矿物质都非常非常高。但是坦白讲啦，其实 KP 是一个不怎么喜欢吃糙米的人，因为我真的不喜欢吃硬硬的饭呀，我只是吃软不吃硬的呀。但自从试过了这个 Eco Brown Steam Brown Rice 之后，我跟你讲，真的，我拍胸口保证，它真的口感跟一般的糙米完全不一样，它真的可以给到你白米。你的口感超美的健康，自己 try 呗，拜拜。
所以拿着我的1280。